18日晚上，郑爽微博小号夜虚拟小号又更新了一条微博，我就是我，不一样的烟火，粉丝是水军，热点自腰包，抽烟是流氓，蠢背双双低，比较节操的 SB， 一会儿哭一会儿笑，一会儿要小号，请不要出现在我视线里。从更新的频率和内容上看，可以感受到他情绪起伏还不小。郑爽还在自己微博下评论道：搂搂我粉丝，抱抱我小号，耶！我就是我，不一样的烟火。如果我上了热门，直播打黑粉。郑爽再次以一种前所未有的姿态，把自己呈现在了大众面前。看到很多人苦大仇深的样子，不是刻意的洗，网络环境乌七八糟，希望有点基本的判断力和起码的尊重。真的很希望郑爽能够慢慢学会不那么在乎他人的评价，慢慢学会去享受他在娱乐圈所拥有的东西。